生通过防护喷雾门，接着再进校园，已经成为国小学生上课日常。要确定快筛阴性才能到校，新旧制交替。北市这间国小五号发现学生有人确诊，两个班一共60人，从6号开始停课，原本停课7天，13号就会复课，现在改为停课3天，9号就要提前复课。校方也赶紧发放快筛，家长他们必须要派一个就是没有被居隔的人到学校来拿快筛剂。那这个部分就是在那个身份的认定，我们要多做一点那个，就是在确认。学生要提早返校上课，家长反应两极。从原本的7天变3天的话，你就不知道他到底是不是中间会有一些停顿期，可能有多请人或者是没有多请人，就变得说很难去安排。这样子的时间，其实只要自我管理的好的话，其实我觉得还是可以的。只是疫情烧进校园，国高中停课部分，只有确诊者附近座位9公格范围内的同学才实施3天防疫假，天数和范围都变短，校方也提前做出改变。达到1/3的班级数，所以我们依照旧的规定就通报教育局，准备在下一周5月9号开始线上教学1个礼拜。周末假期结束，行至上路，校方召回学生，接下来出现确诊者也会精准疫调再停课，不让学生受教权受到影响。三立新闻周冠宇、肖邦明台北采访报道。儿童精力旺盛，公园踢球放电，不过疫情如烽火遍地的此时，国内11岁以下儿童多数尚未打疫苗，就怕不幸染疫，家长居家照护焦头烂额，尤其何时该判断为送医关键，很伤脑筋。有的小小的根本有时候不舒服，他没办法表达，可能就哭闹而已，还会哭闹都还有意思啊，最怕就是都不哭闹没意思，妈妈就会紧张。跟平常不太一样，是属于那种没有活动力的话，我就会让大家去诊所。专业医师建议儿童 ABC 三角评估，从外观、呼吸、循环3项观察儿童活力、眼神反应，哭不哭闹、鼻翼扇动、胸凹、皮肤变得苍白斑驳，都被视为重要警讯。他如果出现有一些很呼很呼的那一种类似喘鸣的声音，或者是吸气的话会那种很怪异的声音，类似这几种声音的话，其实都是呼吸已经有一点费力了。儿童一旦确诊，家长心慌，时刻处于紧张状态，更忧心错过送医时机。小孩子的心跳就是不要超过100下，那呼吸的话，基本上我们1分钟的话应该是20下以下了哈。那如果超过40下，那要注意了，那就是已经太喘了。国小孩童很多人没打疫苗，加上爆发数起儿童确诊死亡个案，家长担心加倍，因此医师提供 ABC 三角评估法，三大面向评估儿童病况是否危急，一旦出现异常，应该尽速送医。三立新闻邱瑞阳、陈怡姐台中报道。